区，这路途开很急，你可走得更好，能共你沿途来爬天偷下夜亦能力，遇上同途盟红海中发誓，留住你旁人如何话都不可一世，问我亦无谓，有你可以插破这天际，几多岁持续爱到几多岁，当生命仍能为你豁出去，千夫所指泪水你都不登对，仍挽手力尽在世间飘碎，几多岁能到几多精髓，能猜也要为爱尽瘁，抱紧一生未觉累，握着手，以幸福包围长间楼，牵着走，怀着勇气，至爱得永久。仍挽手觅尽在世间兴衰，几多对能到几多精髓，能撑下去，竭力也要为爱尽瘁，抱紧一生未觉累。加油啊！几多都唔错啊，爱到几多岁，当生命仍能为你豁出。俊杰你好，你好，欢迎你。系，大家好，我系嚟自马来西亚槟城嘅李俊杰。仲有咧？咁今次咧，我嚟参加呢一个比赛咧，其实系想借助呢一个舞台咧，唱歌俾我中意嘅人同埋中意听我唱歌嘅人。咁样今日我已经达到我呢一个目的啦。好，我哋问一问评审嘅意见先。其实咧，我俾个灯俾你咧，因为我觉得你把声几好听。吓，呢个系真嘅。不过咧。你的假音 是完全不穩定，因為你一開始我們就要看你的 picture， 你是沒有 picture 的時候就很難被了解。 Thank you 周國峰老師。我會形容這首歌是一首爬山歌來的，它又剛好叫天梯，它逐級逐級地上，其實需要的感情和力量是逐級而上，而你去到後面去到那個位置的時候已經很明顯聽得出，咦，你的 support 搞不掂。誰理登不登對，仍挽手力盡在世間興衰。我覺得你今天在這首歌對你來說其實難度是過高的。 Thank you。 肥媽，我想個個歌唱比賽經常都選一些很難唱的歌，以為難唱就是好，但因為難唱和歌詞你發揮不到個感情，唱到這首歌不代表我唱得這首歌好聽，但係好難得，佢把聲靚㗎，係佢把聲靚㗎。多謝你 ，thank you， 謝謝 thank you， 多謝你嚟參加 ，thank you。